各位 YouTube 的视频上的观众，大家好！我们现在来到河南开封的樊塔寺。那么，对不起，那个写樊，但是念婆。婆塔寺啊，念樊啊，念婆塔寺。那么待会我们看一下请我们这个文物考古比较专业一点的替各位讲解。这墙壁上呢，各位看一下，为什么有一些它这个头的雕像呢？头不见了我们请这位文物学者帮我们解释一下。是这样，文物学者不敢当，略知一二。这个是因为以北方来讲，中国人的回教徒聚集的地方是在开封还有南京。那回教徒他信奉阿拉，信奉可兰经，基本上就跟基督徒的旧约是非常相似。让他们第一个绝对敬拜偶像，所以说脸就是偶像。他们把脸所有看到的佛像的脸，能打的都打，然后佛像的画能涂鸦的都涂鸦。这个情形从河南一直往西边走，一直走到新疆，甚至走到现在伊拉克。你们看伊拉克前段时间不是把2个大佛炸掉，也是基于同等的意思。这个都是所谓的宗教发狂者，信宗教无外乎只是求自己的心好，自己平安，自己这个不要影响到其他人，这才是宗教的真谛啊！谢谢。各位仔细看一下，你看这个脸都打掉了，这个脸也打掉了，脸都打掉了。上边太高了也许还保存完好。这个婆塔还是有它这个参观的价值。盼望各位有空来开封这个婆塔看看。谢谢。